用白一度的粉膏了，既能提亮又不厚重，不过打完底还是需要遮瑕的，主要提亮一下泪沟法令纹，让面中看起来膨胀一点。用粉饼蘸取散粉定妆，夏天用粉饼好点，修鼻可以用一把稍微小一点的细节刷勾勒轮廓，鼻头、眉头三角区以及眼窝的轮廓，眉毛就顺着眉形画个温柔点的，先整理好轮廓，再上个棕色染眉膏，以棕色打底，深棕色加深眼皮，画出点眼睑下至，银色细闪提亮眼皮前半部分，过残处也填充一些些，用刀锋刷画上下眼线，顺便画卧蚕线，沾一些比较俏的韩系单簇假睫毛，尤其眼尾要明显一点，再用蜜桃色腮红大面积扫在眼周、苹果肌、下巴、鼻头，别忘了高光涂在鼻头、眼头、颧骨突出处，最后选一个跟腮红颜色相近的唇釉。别对我小心翼翼。